无蛋白3色小虾丸适合10月龄以上的宝宝。宝宝匆匆长的时候，像虾这种含钙啊、鲜艳的优质蛋白就可以经常给他们安排。今天一次性来做3种口味的小虾丸。配菜我用的是胡萝卜和西兰花，先把它们焯水，然后再剁碎备用。剥皮玉米也要把它处理的碎一些。处理好的虾仁挤柠檬汁去腥，然后把它放到辅食机里打成虾泥，接着均匀的切成3等份，每份大概60克左右。把3种配菜分别放到不同的虾泥里，每份再加入3到5克玉米淀粉，全部搅拌均匀。手套上蘸点清水去搓虾丸就容易粘了。一块虾泥像视频里这样搓成虾丸。水开之后转最小火下入虾丸，轻轻的搅拌一下，防止它粘到一起。全部浮到水面上就是熟了。这样我们的3种口味的虾丸就做好啦，很鲜很软嫩。这样做出来的虾丸可以给宝宝煮面。